来是学校的安全机制出现着大漏沟。苗栗有一个男扮女装的贼仔，伫上课的时间冲入去国小的校园，偷摕教职员的皮包。学校一开始无注意，一直到有女老师的信用卡互偷入，才发现有3群人走入去学校。讲苗栗目前有5、6间的学校，拢互共一个人变装走入去偷摕物件。日时上课时间，各校校园内出现一个穿女装、戴帽啊、挂喙暗的人，伫校园内面鬼鬼祟祟。啊，这是从你学生都在啊。这个千有人四界咧行，边啊拢是学生囡仔，加在伊目标唔是囡仔。在这边看一下我们老师的东西，因为老师的东西他正好放在椅子上面。被害女老师信用卡被偷用，才发现讲这个男扮女装的人是贼仔。蛮多家长来接送的状况，对，然后所以呢，我们一开始是以为说是那个家长。经过调查，苗栗有5、6间国小，拢捌互共一个人男扮女装走入去。就那一天的话，他进去了，我会要进去啊，我要询问他，他就闪到厕所去。一般国小是安怎防范类似代志发生的？除了加强门禁，入去校园爱写登记簿啊、留资料以外，有的学校会采一支牌啊，就算是家长嘛袂使入去校园。那不可能啊，办理状听声音听得出来啊。那有疑问的，我们就一切都不准人家进来。特别是针对特殊的装扮，也是行为较奇怪的人，警卫啊，拢会特别加问，避免校园出现安全的问题。